对不起，踩您脚了。是我对不起您，耽误您的脚落地了。没踩疼吗您？我鞋大。您是掌柜的，如您不嫌弃，我每回来打二两酒，占您一脚，小差我自备。您人多了，我就站哪儿喝；人少的时候，我坐下。您看，这样行吗？什么叫行吗呀？太行了！转，又转了，不坐了，我该走了。大伙儿都没走呢，还等一会儿。要点就得走，要不然招人烦。三爷，哎，今天你多给我打了二钱酒，不小心打多了。您那手是啥个手？那是一杆秤啊！多谢，这是酒钱。哎。昨天啊，我一个人喝了五斤闷倒驴。哇，吹！谁说我吹呢？我眼睛进去沙子了，吹一吹。那天一喝多了就拔树那位，刚才忘了二两的酒壶里兑了白水了。二两没品出来，这二两每天喝酒都劲儿劲儿。我还以为他那酒到底多深呢，这不当眼皮看人清末了不是？您是说他品出来了？这个老二两啊，哎，干啥呢？没干啥呀。看见了，你松开，松开，伙计打人！大鬼子，我二两说这里面山水，松开你，皇上不急太监急。今儿你的酒我请了，往后啊，请你不要再来老酒馆。啥意思啊？撵我？老酒馆不欢迎你。陈掌柜，你还怎么当真了？我跟那个穷光蛋开个玩笑啊！我在咱们老酒馆一个礼拜花的酒钱，够那穷鬼啊一年的酒钱。来了都是客，一钱酒是情义，一斤酒也是情义，不分薄厚。老酒馆不撵客，我也绝不留无酒得之客。喝得好，喝得好，喝得好。也有钱，还没地儿喝酒啊！赶紧走吧，快走吧！这酒喝的顺气儿。哎呀，说，慢点！老伙计，陈掌柜，你这是要提前关门啊？外边不是下着雨了吗？没客，没客就提前关门啊！陈掌柜，你这规矩呢？老伙计，我错了，对不起。我这个人呢，就怕招人家烦。我要是有哪句烦到你，你就提出来，我立马就走，绝不埋怨。你要走了，我这肠子都得悔青了。至于吗？我想你了。老规矩，二两酒，我十一点走人。怎么赶着雨天来了呀？让酒勾的呗。家住哪儿啊？老秋沟啊，隔着十里地呢，就顶着雨走着的。有奔的，不怕。把中道拨班的小叔过去找车。不到呢，不急。谢谢呀。停了，你就别送了。咱坐车回去。我能走，不麻烦你了。老伙计，万一有个闪失，我对不住你的家人。没这么多心思，没事儿。哎，老伙计，腿脚不好了，往后啊就不要来回跑。想喝酒啊，我隔三差五的呀，我就叫人给你送过去。可那样还有酒味儿吗？我就是迎着你这屋里的热乎气儿来的。我走了。咱提前半个时辰回去，人家只过半个时辰就走，我抽的呀脸发烫啊！人家离咱们这十里远，就这么一瘸一拐的来了，天底下哪有这么捧场的呀？人家不是让酒勾来的，是想咱们这老酒馆了，要讨饭吃。却不差咱们一分酒钱，这是酒德。有人往他酒壶里兑了白水，他尝出来了，却不动声色，是隐忍大气。倒是旁人不干，把捉弄他的人啊，弄得是无地自容。这是做人的境界，咱们差得远啊！你哭什么呀？我为了酒是暴死的，醒了酒是吐的，这就说是小心点，白痴。
我看白眼，喝酒应试的，端然点。二两啊，老二两啊，玫瑰就是二两酒，一半是血，一半是泪，在这二两酒里啊，腾着云，驾着雾，才是真正的酒人啊。